兄弟，看你年纪轻轻的咋进来的？别提了，掏了个鸟窝啊！掏鸟窝都能进来？当时不知道啊，进来了才知道说是什么2级保护动物，被判了10年。我听说隔壁有个抓癞蛤蟆的，被判了3年。判这么狠，你掏的鸟很值钱吧？值钱什么呀？2只鸟赚了60块钱，我才19岁，我的大好青春都在牢房里度过了。要是有早知道，就不去掏什么鸟窝了。你呢？咋进来的？我拐卖妇女，一个赚了6万。你也太狠了吧！这不得判你20年啊？不到3年。